大家好，我是交通小王，今天和大家分享一款最新式的变频冰箱检测仪。这个检测仪在原有的基础上进行了升级，为了检测现在的新款冰箱，无论是检测精度还是效果，都比原来的老款要好很多。现在咱们就用这个检测仪现场给大家检测一下变频压缩机。这个压缩机就是目前市面上变频冰箱常用的压缩机，也是活塞机，就这么转的啊，活塞进行压缩。上盖已经让我给切下来了，现在压缩机整个已经露出来了。为了方便大家观看啊，这么一看一目了然。下边就是电机的线圈绕组。变频压缩机的转子是一个永磁的转子啊，所以说它这个电机是永磁同步的，和电动车的电机有点类似。检测这个压缩机好不好啊，也是比较简单的啊。检测仪带了这么一个连接线，直接插到接线端子上，然后这一头插到检测仪的检测口上。这时咱们把检测仪插上220的电源，检测仪的屏幕就点亮了。点亮以后，上面就出来几个菜单。第一项是启动变频压缩机，第二项是驱动变频板，第三项是风扇电机检测，第四项电动阀检测。然后按这个下键可以选择需要检测的项目啊，继续按下一联脉冲阀检测、单风门检测、双风门检测、温度传感器检测，然后又恢复到第一项，一共这么大约8项检测吧。现在咱们要检测压缩机，所以咱们选择启动变频压缩机。选择完以后按确定，然后就可以设定它的频率，压缩机的频率啊。现在频率是25，压缩机的转速是1250，现在25的频率，压缩机已经旋转了，喷的油哪都是啊。然后咱们还可以增加频率，按一下，每按一下增加25的频率，50赫兹，压缩机的转速明显提高一点啊。然后再加一下75赫兹，转速1280，再增加一下100赫兹，1300。125赫兹，每加一下频率，转速就提升一下啊。压缩机的声音明显变大了啊，转速也提高了。200赫兹，咱可以继续往上加啊。现在加到300赫兹，1500多少接近啊。电流0.5安，电压220伏，故障代码没有，说明这压缩机是正常的，没有问题的啊。所以说用这个检测仪检测冰箱压缩机特别好用啊。然后咱们按返回键就关机了。关机以后，压缩机停止运转。由于压缩机上盖是切开的，所以下边喷的全是冷冻油啊。要不我用个箱子装着，不装的喷到哪都是，用箱子装着。所以说别看这款检测仪贵，但是贵有贵的道理，检测特别全面，用起来得心应手。喜欢的朋友可以视频小黄车自己下单。每次有好的工具就和大家分享，咱们下期再见。